大家好，我是老胡，我现在坐在这个红椅子上，我看到好多国家公园都有红椅子。我们这个是在马林湖的最后一天啊、马林湖呢，这条公路叫马林湖公路，到这个马林湖就结束了啊、这一路上有那个马林峡谷、魔法湖，然后马林湖。这马林湖跟魔法湖这个地方都没有信息，也就是没有网了。峡谷那边倒是有些信息，但是不强。然后再返回到加斯伯小镇，加点油，再买点食物。现在是在早晨的湖边，一片安静啊，能看到小红房子倒影吗？近距离录一下这个小红房子，租船的小红房子，现在里边已经有人了哈，连这个船可以开到里边来的，但是有音乐没有人。早晨看到不少留子，这是一个十多克的马林湖，转一圈看看都给它录下来。山峰上都有名字，这个地方是什么呢？有点像是餐厅哈，或者餐厅或者酒吧。这房子都蛮新的，你看嘛。这厕所的小屋都挺漂亮的。地下室。啊，还有地下室。它的房顶都是木头的啊。我们现在过了这公路前桥，到那边有个步道。看起来它这个步道爬山呢，不让带狗的，都是挺陡、挺远的。这个湖的水啊，就是流向峡谷。这个100号、23号这个不允许带狗的，应该是远道的或者爬山的。这条路应该是一个好走路，也是短的路，因为这个允许带狗。原来还不理解为什么不让带狗呢爬山，他不怕人累着，他怕狗累着了。不过呢，我们这个狗狗 Lucky 呢表现很好，一点不显得比我们累，他又是跑又是跳的，挺高兴的。好了，我们走这条路。这个呢，他们是自己拉着船过来的，也可以在这里租，这里有租的船。这个位置不错，给它露一下。这也不错啊，露一下。看到湖了，这是马林湖的另外一个角，这等于是个小湖湾。这有个独木桥，柳的马林湖转了一圈，也进入那片树林。这个树林的好走，几乎没有爬太多的山，挺平，如走平地。这个是我们要走到停车场的路。这个呢，就是礼品店，还有饭店，还有一个电话亭。他这里店里呢卖啤酒，这个也有红酒，红酒要中午12点再开门。看看这里的礼品，这些都是一些礼品。这是都真皮的包啊。这个是有点像搪瓷缸，16.99块，但我们礼品店肯定不会便宜呢。这4.99块。按计划完成了我们的马林湖之旅，我们准备要前往加斯伯小镇加下油，买点食物，然后再往班夫方向出发。谢谢收看，再见。